哎，大舅，为什么高考志愿填报这么难呀？高考志愿填报一点都不难啊，你要学啊，如果你都不学不花时间，那肯定难哦。不是，主要是这东西怎么学也没人教。来，你过来看。你现在是高三的话，是不是有一个预估分？因为你都寒假了，对吧？对。还有5个月就高考了。对。那么你找到你的预估分，找到2024年预估分对应的预估的位置，对吧？那你现在不是可能想学很多专业吗？对。有家长说想学计算机啊，想学什么临床医学啊，你把你想学的专业你都考虑进去。分别来看，比如说你往年贵州理工学院，对吧？它这个专业是计算机大类，对吧？对。然后上面写的很清楚，与阿里巴巴联合办学，对吧？对。然后呢，比如说你想学医学，你找到目前你这个分数，医学，比如说临床医学、儿科学，所以你就知道你学计算机这个分可能能上贵州理工学院，学医学能上什么甘肃医学院，你就一个一个去对比啊，把你想去的留下来，不想去的给它筛掉啊。但是你要先做出这个表格之后，你才能去对比啊。主要是这个东西很难做呀。不难做啊，今天晚上8点钟来我直播间，我教所有的高1、高2、高3的家长如何去做模拟志愿表。那么你们拿到这个模拟志愿表，你们跟孩子去沟通才有任何的意义，而不是一来就问你想不想当公务员啊，想不想当医生啊，想不想当老师啊，没有任何的意义。去沟通你要有方案啊，对不对？你光问没有意义。对，晚上8点钟来我直播间，我们不见不散啊！可以点击下面的直播预约啊！今天晚上8点钟，我们专门教你们怎么做模拟志愿填报方案。